这辆从广州正佳广场地库救援上来的奔驰迈巴赫车主，本来开开心心的和老婆约会逛街，没想到出了这么糟心的事情。车主回想起，可能是昨天回村看望亲戚，因为路上碎石很多，导致车在路上开着一直很晃。车主也没多在意。今天开车时减震升降也没反应，车头还一直传来摩擦的异响。直到在准备离开地库停车场时，发现上不去地库，于是马上咨询了 4S 店，判断是减震严重漏气，换新2条要42700，同时要等5天换新周期。车主哪等得了这么久？晚上还预约了广州塔顶的餐厅。想起之前刷到我们维修减震的视频，说是当天可以交车，得到我们给的方案时，车主震惊了。在我们这里维修4条比 4S 换新1条都便宜，果断将4条都拆下检查维修。视频创作不易，给我们维修小哥点个小爱心吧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们前进的动力。最后你觉得这样的维修我们收多少米合适？修减震找小焕靠谱。